一般的农场他们管理这个他们不会管理哦，里面会很杂乱，所以从中间拍啊，中间有没有看起来总共多少，再过半个月就会有黄立宏的，就是上面红黄色的黄立宏啊，中间是绿色的果实跟叶子啊，下面是红色的番茄，有果实，有红的，有果实，你看下面那个白白的就是果实，还不能吃啊，那个还不能吃，因为农场要做这样子的管理才算有机会。这多大啊，离岸一两边，我给你两个几平啊，大概是1.7公顷，1.7公顷，那些都是番茄，还有番茄，你是没听见哎，玫瑰番茄没，你看我们这番茄是听见，老板就没有番茄，就是我们刚刚吃的那个番茄嘛，外面没有番茄啊，我们可以品牌番茄啊，下面呢，从白白的那个就是都是结果的番茄啊。下面是一年四季吗？绿色的啦，绿绿的。这不是观光谷哎，不是让你来。对啊。这是养殖的。为什么不让人家进去采啊？啊？怕细菌感染。哦。而且他说有。我们那个脚有一些细菌。那我们鞋底有，那我们可以换他的鞋子啊。啊，对不起。只能远观而不可亵玩焉啊！不可以进去。因为今天天气哦，我跳一下。那个时候做最后。